媳妇儿，你饿不饿？饿了。老公给你准备了5印小零食，这么多，这大箱得多少钱？40包，9块9。蟹黄干脆面，这么便宜，好吃不好吃？好吃，里面可是真添加了蟹黄，你可以看配料表。这一小包正好当个休闲小零食，你也可以带到那个学校上班的地方。你让我先尝尝。我买了好多，咱闺女儿也可喜欢吃了。这40包这么一大堆，满满的一大箱呀，够你吃1个月了。尝一口这个干脆面，就是很好吃，满满的蟹黄味，焦香酥脆。虽然我老公吧不会给我做好吃的，但是他会买，这也是他的一大优点吧。